别死，别死，别死！我从来没见过李医生跑得这么快。送来的时候已经大喘气，一个拍片的功夫，生怕他嘎了。主人说家里来了陌生人，一下就应激了。前段时间也有这样的情况，自己挺过来了，就没放在心上。这次医生会有反转的，对吗？真不好说，要是他能成功尿出来，还有机会。可是现在已经打了第4针利尿了，怕是医生他尿了，真争气啊！你这家伙，彻夜的坚守，12针利尿，越来越多的尿量，让我们看到了希望。但医生，我们还是决定把他带回去。辜负大家的期待了。故事是我们都不想看到的烂尾，但或许这也是他选择的结局吧。